Yeah，Hello， 大家好，乔老师。Yeah，GAP 啊。Yeah， 今天我们有一个全新的专题，那名字叫做“就是要挑战”。有很多模友啊，都会时不时贴一些推文，就推特的文章，就是有很多网友会有突发奇想的做法，比如说实色钢模型跟透明色，然后做出一个图片叫做“灵魂出窍”，哎，真有趣。然后像我们今天有两个挑战，就是也是在推特上看到的，然后我们就实测看看究竟有没有办法达成，或者是需要花多少时间达成。那我们就先来第一个挑战 ，Go！ 你要先挑战什么？当然，简单还是先是香的、啊，香的、哦，香的先来。大家喜欢香，明天香，明天香 ，Tomorrow、欸。香怎么讲？这个算是也是万代推出的 Labo 这个系列，喇叭系列。Labo 之前出什么文奈啊，然后还有什么，还有初音，然后再来最近最香的就是这个《新世纪福音战士》里面的女角，傲娇始祖明日香。相信我，拿出这一个商品，大家一定就知道，乔老师就是要把他的身体脱光光啊！听说这个套件是可以达到这样的目标，我们就来试试看。哦，就这片板件啊，万代运用多色成型的方法。然后去达成，比如说有这种清透感啊，有外壳的这个透明橘色，然后又可以隐隐约约的看到里面的肤色，它这就是它这一个 Labo 系列最棒的地方。好，那一样是组装模型，那 Labo 这个系列就是要挑战用组装模型，然后达到像那种 PVC 完成品，因为毕竟它在组装模型的话，它的单价算偏高，可是如果它组装起来它的程度可以达到 PVC 的等级，那其实换算下来就算便宜了。所以它的主要推的点就在这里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刚刚前面讲的这个肤色啊，完成的这种肤色的效果 ，OK， 这算它万代技术非常强的地方。再来另外一个厉害的，就是因为我们在做 PVC 美少女最大的罩门就是瞳孔，因为整个身体衣服都做好了，可是瞳孔如果双眼无神，这就烂掉了。可是，在 Labo 这个系列，它就是你看哦，连瞳孔它帮你做多色成型。然后再来就是它这个睫毛啊、眉毛啊、跟皮肤啊，就整个脸部几乎它就是用多色成型的方法。你看后面框架这边很明显，它是多色成型的方式，然后去把它完成。这个已经不是说要推出一个商品，这只是要为了展现它的技术力，这太猛了。它其实可以用一印啊，或者是用那种，它就是不要啊，它偏偏就不要，我就是要多色成型的、啊，颜色用色的出来这样。再来，我们就先针对这一件来组装。因为它这个其实很简单，它就只是要用一个开模器把它的外面透明橘色的壳啊剥掉，然后就会很完整的肤色露出。然后听说这个最迷人的地方其实不是前面，是它的那个后面的骨沟啊露得非常的深。那我们就来看看怎么拆才可以把它全部拆光光。首先我们要先准备一个这个开模器，开模的东西，它就是组装的时候有一些错误的时候可以用这去开模。那如果你没有的话，你拿笔刀也是可以啦，只是笔刀就是要比较危险，要小心。在做那个机车模型的时候，很多人都说乔老师很猛欸，拿神之手来剪铜线。这把神之手不是一般的神之手，好不好？这把神之手就是专门在设计来可以剪细铜线的神之手，所以不要看到我上面有 Gato Hand 就直接拿神之手去剪就完蛋了。我们就先剪一片来试试看。哎、欸，我还第一次组 Labo 哎、欸，之前我们在开箱那个妹子公仔的时候，模型的少女的时候，粉丝们在下面留言说，哎、欸，怎么没有介绍这一套？那这一套我们就用这样的方式介绍给大家，我相信大家应该会比较快乐一点。好，我们就把汤口先修好，然后再来开始把它剥开。是怎么分开？猛嘟这样啊、喔？嘟这样开。它这个其实都好像连在一起耶，看起来不怎么办法分开，我们可能找一些这种边去试试看。然后这个直接要一次插到底哦，就是稍微的控制住。然后有没有？有，有，有。剥了就没了。剥了好像就碎了吧，因为外面是比较硬的材质。现在这个也是一套难求。哎呦，裂掉。对外面比较像亚克力的材，就是一般透明件那种比较脆。照理来说，因为我看人家推特上是都完整的卸下来了，所以应该是可以吧。哎、欸、好像有点
碎掉，有点碎掉的感觉，所以就碎了，用不到。不，我们就要展现我们的温柔这一面。就是如果有玩家想尝试哈，在掰的时候要特别小心，不要伤到你的手。我有点失败啊！对啊，有点失败，它这边有点残胶哎，就是白白的东西，我也不知道什么。好，那再来我们挑战完这一块，我觉得算难度高啊。那我们再来就骨膏的部分，精华中的精华，哎呀，最香的这一块。它的塑胶射出键这边有很多这种倒钩，有没有？所以这边可能要先除掉，不然你拨起来的时候，可能到那边会卡住。其实这种钩啊，就很奇怪，就是像我有时候我们比较胖的人，在模型店蹲下去拿漆的时候，也是会露出来，可是后面就会有呕吐声。这在骨沟上留下白白的东西。它这个还是会有一些这种胶的痕迹啊，那可能还是要修磨了。慢慢暴力美学，会把它身体前面这一件，身体前面这一件，哎呀，把它拆掉。有的时候突然就是这种，不要太温柔。好，再来我们看一下说明书。我们现在计划希望把身体组起来，然后把刚刚我们在上面留下一些白白的东西修掉。哎呦，它说明书是做这种长条形的，头的肤色跟这个身体的肤色是不一样的，所以你可能要喷一些白色去。哇，要花点时间呢。哇，它留出一条镂空的。哎呀，对。你仔细看这边，拍得出来吗？还有那种塑胶的痕迹，有没有？好，我们现在修的差不多了，那就脸部的肤色跟着身体的肤色比起来，其实很明显的就有一个色阶的色差。那我打算把这个肤色的这种比较深的肤色，去带一些这种比较浅的颜色拉高光，然后看有没有办法跟这个脸部肤色接近一点。差不多 ，OK。真的，我们有办法实测成功，然后要透明的这个橘色衣服的地方，真的都让它脱下来了。哇，这样好看多了，对不对？那当然，就是这些肤色啊，我们还可以再做后处理，让它修得更好。然后比如说像屁股沟这边啊，它拿掉这片橘色，其实厚度也蛮厚的，所以这边会有一些缝。所以如果要更进阶的玩家，还可以帮他做一些填补，一定非常迷人，而且动作非常撩人。你看啊，从这个视角看下去，你就会发现，一日向可能是男的。基本上这一只也是有一些缺点，比如说他手部有一些汤口很大，可是他就是很技巧性的藏在这个头发的那发流里面。那当然就是他这整个头发很多分模线都需要去修饰了。
好，那事实证明的推特上网友不是只是说说，他真的是可以做出来的。那这就是我们第一 part 第一集的，大家叫什么？说做就做啊！我们有这个专题了啊，就是来挑战。好，如果你在任何社群上面有看到这种人家制作模型有趣的方法，钢弹用透明板做出灵魂出窍啊，或是在兽物的六角机啊，他做出用六角机来的这些 parts 这些零件拼出天竺鼠车，就这一些都还蛮有趣的。那就等你们留言，那我们就会去看。那或许就是来挑战，就会朝那个方向前进。好，那我们今天，哎，等一下，昨天我看到一个很有趣的，这很简单啊，这不是 EG 吗？这怎样？他在不拆袋的状况下把这只 EG 煮完，就是这个袋子保留就对了。我就叫我要做瓶中船的意思。好，那我们就敬请期待。那我们的 Juice Challenge 下次见，拜。所以我们应该要在上面挂一下。不拆袋，把它涂装起来。何必呢？完全没开袋，这是要怎么煮呢？好，我们先试装一个。这怎么可能呢、啊？这我做到天亮我也做不起来。这我光这两个零件要装起来，我就装不起来了。你看。